世界之大无奇不有，你见过现实版的过河拆桥吗？在广东就有这样一座古桥，白天正常通行，晚上却被拆成2节，800年从不间断，拆了又装，装了又拆。它就是位于潮州古城东门外的广济桥，俗称箱子桥，是4大古桥之一，与赵州桥、洛阳桥、卢沟桥齐名。桥身全长518米，横跨于滔滔寒江之上，设计巧妙，集拱桥、横桥、浮桥于一体，由21个桥墩、18条木船连接而成，是世界桥梁史上的一个孤立，始建于南宋年间，距今也有800多年历史，历经江水冲刷屹立不倒，有着到广不到潮，到潮不到桥，白来走一遭的美誉。